我们现在继续看这个对耳机部分的一个输出的一个情况啊，就是我们来看一看哈，耳机部分的一个情况。这个耳机呢，我们首先看啊，它是通过接口出去的，是哪个接口啊？我们还是按照惯例，我们再看一下彩图哈，因为可能如果说接触主板比较少，不知道它是哪个接口。刚才就拆掉了这个接口，又看一遍哈。好。就是这个接口呢，是上面接了一个排线，这个排线比较硬邦邦的哈。上面有 SIM 卡槽，有前置摄像头，有传感器感应排线，还有感应器哈，还有就是咱们的这个耳机孔插耳机，所以我们这些信号呢都会相应的到这个接口。那么我们今天讲的这个东西呢是声音，所以我们现在不必要来了解其他的东西哈。图纸呢，那么这个接口呢，图纸呢是在25页啊，因为我之前有备课，所以说我知道是25页，不然的话我要找一下哈。好，你们就直接翻到25页嘛，搭我的顺风车就知道是在25页了啊。25页的左边。好，现在这个大图上面我们可以清晰的看见了这个 J5501 哈，这个呢我们来看一下哈，它有多少个东西来，这么多信号密密麻麻的哈。那么不管它密密麻麻的，我们只要把它声音的信号找出来就行了。好，第一个肯定是 PPVISIM 这个信号。这个是个什么呢？就是 SIM 卡了哈。然后下面这边呢也是有 SIM 卡 reset 复位啦 ，SIM 卡 IO 啦。SIM 卡通常呢是4个信号，哪4个信号呢？一个是复位、时钟，还有是数据传输2个 clock， 对不对？还有一个 DAT， 是不是？然后还有一个供电，加在一块的话，一共是5个，其中有一个是空调哈，6个，它本身是6个弹片，其中就有一个是空调，所以我们以后修 SIM 卡不灵的时候，就单个的一个 SIM 卡认不到的话，一定要量它6个引脚的对组织，然后再打一下波形看一下啊。波形的话，这个就是复位啊，也知道它这种电压可以量哈，也是有电压可以量，电压你可以直接量电压，时钟你用示波器打一下哈。数据呢，你也可以打一下，不然的话你量对的组织，或者是它本身也有电压这种情况啊。当然，你 SIM 卡不插在里面，就是你中国移动啊，或者是你电信啊，还有联通啊，或者你是高级高级商务人士，你飞来飞去你用外国的卡ATT 美国卡，你都需要把这个卡插在里面，你才能量到这些。那个它的组织情况和它的供电情况 ，SIM 卡不插，这相当于没有负载，所以它不可能有啊。SIM 卡够了啊，刚才那5个都已经跟你说过了，说多了。那么现在我们来讲声音部分啊，声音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啊 ，CONN 是接口对不对？那么 AUD 呢 ？AUD 是 audio 的缩写，我们看一下，这边一共有4个，1、2、3、4是它的4个哈。下面一个是请求啊，请求的这个信号。IRQ 是请求，然后这个是CPU 发出来的这个交换，是不是？那么我们这边还有 CONN、AUD 一共这边有3个啊，加起来一共是7个，是不是？那么我们就围绕这7个哈。在下面的摄像头的部分 ，CAM 是前置摄像头的部分，是吧？好，不管是摄像头部分也好 ，SIM 卡部分也好，还是音频部分也好啊。那么我们这个接口里面它都需要与 CPU 来进行主通信的哈。那么这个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 I2C SID 这个数据 3.0 符的一个总线的协议啊，这个是必须的，要有的工作条件。那么这边也是要有的 I2C2 这个 SI clock， 就是说一组时钟一组数据啊，是这样子的。那么我们再看那么返回到我们这个声音这个部分啊。看到3个进来的3个出去的一个进来的，那么进来的是什么呢？我们首先看进来的哈，进来的这个信号呢，我们看一下叫耳机右声道的一个信号，这个是耳机右声道这个信号。你们大家给1分钟时间，你们去对这个信号搜一下啊，它是到什么位置去的？
它是不是到我们的音频处理器直接通过各种转换？因为这个芯片呢需要各种滤波，对不对？来，好，那么刚才说的是3个信号，这3个信号呢是2个出去的，一个进来的，指的是声音部分哈。那么这个进来的是 CNN AU， 这个是 Audio HPE， 这个后面看到一个 R 字，这么一圈这么长，其实呢我不认识，但是呢我从一个声音和一个 HP， 还有最后一个 R， 这3个我判断出它是一个声音的右声道哈。为什么我这么说呢？第一个是接口的意思 ，CONN， 第二个呢是声音的意思，第三个是声音高频的意思，对不对？好，那么什么情况下才会发出声音高频呢？对不对？那只有你的耳机那个声音非常大的时候才会有声音高频，对吧？加上一个 R 是一个缩写哈，那肯定就是耳机右声道这个呢是由我们的音频处理器传送的哈。我就不去跑了哈，它是音频处理器传送出一个右声道的耳机右声道出来之后呢，它要经过了好多个东西了哈，24页、21页，它经过滤波电感进行滤波，因为声音这个部分呢，它对这个滤波部分非常的注重哈，所以进来了。那么另外一边呢，看一下另外一边。好，另外一边进来的就是声音的左声道了哈 ，CONNHPM 声音左声道。当这2个声音进来之后，一个左声道和一个右声道进来这个排线呢，也就是传到我们的这个排线接口了。好，那么直接插耳机的时候呢，插上耳机，你已经插上耳机了，对不对？这个时候我们呢刚才的音频处理器是不是就要进行一个音频处理器呢？是不是就要进行一个切换的一个过程，对不对？那么那个上一个课上面讲的这个声音上面有一个侦查信号，侦查这个它有没有被插进来的，对吧？就是你如果发现它已经插进来了，那就说明了，那就切换成耳机模式。切换成耳机模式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发现了一个情况呢，就是什么？就是这个耳机这个时候你打开声音了，对吧？那么打开声音之后，那么从耳机里面就会传出2个信号出来。当你打开之后这2个信号呢，我们就称之为受话器高和低的一个信号，是受话器信号。那么另外一边呢？好，刚才你的耳机插进来之后呢，已经切换成耳机模式了。就是说，那2个信号呢是这边这2个信号呢就是这个 HI 和 NO 这个呢是当耳机插入的时候受话器受话时就是说你在接收音乐也好跟别人通话也好，这个时候呢，从接口5510传出的是受话器 HL 送到咱们的这个 U4200 麦克风的一个解析控制器上面去的就是送出来的这个信号到哪呢？到咱们的麦克风解析控制器上面去，判断一下这个送出来的一个声音是否为正确的声音，对吧？看一下是否为正确的这个声音，这样一个情况哈。那么这边2个呢输出呢是作为一个声音调节信号作用的哈。这边也是差不多的一样的意思也顺便就作为声音调节。OK。那么输出之后到24页，那么我们就把这个翻到24页哈。它呢是到24页进行一个转换哈。那么24页电压转换之后呢，这个信号转换之后呢，我们就不必翻了哈。那么我们从24页再转换过之后呢，就到咱们的这个麦克风解析控制器了哈。就是
声音，你插上耳机之后呢，然后把声音切换到我们的耳机模式，耳机模式呢再进行一个开始打开它的时候，然后它会发出两个信号呢就是到咱们的麦克风解析控制器来进行解析这个声音是否正确这样的一个意思。所以说我们现在把这个图纸翻到23页，麦克风解析控制器。好，这个 U4200这个麦克风的一个解析控制器呢它就是一个麦克风的一个解析控制器，当然它也需要一个供电哈，供电的话就是3伏的供电 ，VDD 上面这个是3伏供电哈。然后进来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进来的是2个，好。就是这两个呢，就是由刚才那个接口，就是由咱们的这个接口传出来的接口哈。